这3个模块都是 DeepSeek 的独创，结构不是很复杂，但能想到这么做 ，DeepSeek 团队真的很厉害，需要点个赞，值得被赞扬。拨开世间万象，解密背后真实。大家好，我是野生 AI 产品。今天我们来了解一下 DeepSeek R1 的架构。其中数学建模上就没啥好说的，和之前一模一样。网络结构上呢，就做了3个创新。第一个呢是 MLA 的多头注意力结构，这个结构呢是自注意力结构下的一个子模块，所以我用虚线将它连出来的。用了这个模块之后，自注意力模块在计算的时候会节省大量的 KV cache， 又省钱，效果又好。第二个创新呢是使用了 MOE 混合专家的这个结构，并且在这个结构上创新性的实现了负载均衡。整个 DeepSeek R1 中 Transformer 一共叠了61层，其中前3层是和常规的大模型结构没有什么区别。从第4个 Transformer 层开始，把前馈网络换成了 MOE 的混合专家结构，并且在其中创新性的实现了负载均衡。MOE 这个结构并不是 DeepSeek 团队的首创，像 GPT-4o 中也使用了，但是 DeepSeek 团队在这个 MOE 结构上负载均衡做了一些创新，实现了最高效的负载均衡。论文中原文是说到，几乎实现了100%的通信和计算重叠，这一点是 DeepSeek 团队的创新。第3个结构呢，是在最后增加了一个 MTP 多词源的预测模块。通过这一个多词源的预测模块，可以在训练阶段节省训练时间，在推理阶段提升输出速度。这个结构并不是 DeepSeek 首创，但是将它放到神经网络结构之内是 DeepSeek 团队的首创。这3个创新的模块都是神经网络内部的结构，也就是说，只有青色的词源化和合采样是神经网络之外的。这3个模块都是 DeepSeek 的独创，结构不是很复杂，但能想到这么做 ，DeepSeek 团队真的很厉害，需要点个赞，值得被赞扬。训练上呢，就在原来的3步训练后，增加了一个推理强化训练的过程。这一个就是我们之前讲的 DeepSeek R1 的训练，这会大大增加模型的推理能力，也就是人类反馈强化学习 RLHF 这一步后，得到了模型 DeepSeek V3， 再进行推理强化训练，就是 DeepSeek R1。V3 和 R1 的结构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 R1 多了一个推理强化训练的过程，也就是它的训练过程多了一步而已。去年 OpenAI 已经发现了可以增加这一个步骤，但是没有透露给任何人。DeepSeek 团队独立再次发现了这一个内容，同时开源出来，所以行业内大家都知道了。OpenAI 想隐瞒，最终是没有成功的。这些创新的技术点呢，接下来就会一个个进行详细介绍。内容不是很难，但是在我自己的自学过程中，其实是很痛苦的。最重要的原因是理论的部分实在太多了，直观的解释太少。而这些内容真的有那么复杂吗？并不是，只是因为刚出来很新，更多的是圈内人的交流，所以它缺少面向大众更通俗易懂科普的正确学习路径而已。实质走在正确学习路径上，高中毕业生花个3到4周，完全可以把这些知识了解的非常的深入了。所以接下来在介绍这部分内容的时候，野生君会尽最大的努力，通过图片、流程图、类比、多角度解释的方式把它讲透。当然一些之前已经讲解过的内容，包括神经网络啊等等的，这些会贴出链接，不太清楚相关概念的小伙伴可以观看之前的视频，也不是很长，基本上每个之前的视频也就5分钟左右。话不多说，下节我们就来点亮 DeepSeek R1 的第一个结构——词源化模块。今天的内容就先到这里，想了解更多大模型细节，关注一下再走哦。我是野生 AI 产品，陪你一起成长。